然后一每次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的养花问题。第一个臭宝说，你看我这个水晶茉莉怎么了？首先我跟大伙说啊，它这个就叫狗牙花啊，因为狗牙花难听嘛，有的话叫狼牙丁香啊，有的叫丁香花，有的人起名叫水晶茉莉啊，有的就叫什么啊，懂这个事就行了。缺肥，它用沙土养的，里边呢你浇水之后它就把营养随带的裹挟而走了，这就是缺肥导致的。你可以该施肥的施肥，用沙土或者泥土养花的臭宝，用点粪肥嗷嗷哇塞，明白了吗？那话说我用点缓释能行，可以 OK， 但是粪肥更匹配，明白了吗？你就啊，我说老爷那个什么，你就跟我大舅子一样啊，狗改不了吃屎，明白了吗？啊，你给他吃饭很适合，但是他看到屎他还是忍不住，哈，所以说呢，哎，狗牙花，哎，狗花，哎，这粪肥，嗯。下个豆宝说，你看他咋的了，养得我心灰意冷的。哎呀，豆宝，你没有发现一个事儿，你这个花盆虽说垫起来了，但是还有一点点没根，它现在就是需要慢慢的去生长，你不要过多的去干预它，这是一个花友的龟背竹哈，龟背竹长得慢。别着急，它根系还没有长满，等到根系长满它就长得快了。你这个时期啊，薄薄的小肥料，你摸着盆土，你摸一摸，不干你就别老浇它，抠进去摸一摸，不干不用老是浇，好吧，就需要慢慢的来养花啊。你的一天相当于植物的一个月，所以说你要放慢30倍去看待它就很舒服了。我也心急，我恨不得我那花刚种下去明天就能出货，那就跟印钱一样，不可能，需要时间。所以说园艺这个行业呢，很少有资本喜欢来玩，它主要是孵化周期太长，风险太高。你像比方说我咱们棚里边养了一盆花，有点天灾人害的，就明白了吗？懂这个事啊，需要时间，不要心灰意冷，慢慢的来。你跟植物相处的时间长了，你的心态也会变得很慢很平稳，好吧。下个周宝说，我这个茉莉啊，养着养着突然发干，突然就嘎了，分盆以后洗根换土也没好，就是嘎了。我跟花儿们一直说什么呢，你养茉莉啊，养圆盆十升，单杆如颗。有的话说为什么茉莉呢，你如果说好几颗的在一起，它会出现相互的绞杀，就是重生的那种嘛，总有几个别的。你要说我理解不了，就这样吧，你看过甄嬛传，你也看过以前的比方说一些个宫斗剧，是不是之间都相互攻斗啊，就会有个别的几个就喝毒药啥了的，莫名其妙就嘎了呀。植物也一样，它在一个盆里边它就相互竞争，所以说让你们一个盆里边放一颗那会更好养。你再分开了这了那了的，你比方说皇后就已经把贵妃快毒死了，你给它分工了，给它啊，给它重新洗洗了弄弄了，它中的慢性毒，你分工了以后它也嘎，懂了吧？这个还能救吗？救不了，老花叶救不活，它已经嘎了。还有一个呢，茉莉呢就是它洗水还怕积水闷根，就是你如果说用沙子的话，用很排水透气的花盆，你天天浇水都不怕，只要是别老是用水泡的。第二个事是什么呢，茉莉花干旱过度，就是旱过头了，你也反应不过来，很难反应过来，明白了吗？下个周宝说，满天星刚买回来这个样，叶子发黄，这里需要换盆啊，需要换盆施肥给光照，它喜欢大阳光，然后之后就是水肥跟上，好吧。下个周宝说，红枫太阳一晒就蔫了，拿回来一段时间就好了，那肯定的呀。我给出了一个建议啊，就是适当的遮一遮阳，就是，你比方说你那里光照100分的话，给它个60-70分及格的光照就行，别给很多了，慢慢的适应，逐渐的让它提高。你不可能让我大舅子一个烤零蛋的，你上来就给他100分，他承受不住，知道吧？这受不了。好了，觉得不错记得点个关注啊，每天会给大家分享很多的养花知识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业，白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